嗨，大家好，你猜猜现在我在哪儿？台湾，对，现在我在台湾。今天是我来台湾的，我算算，星期五、星期六、星期天、星期一、星期二，第五天，应该是吧？第五天，在台湾有很多很多好吃的东西，台湾的711非常非常有名，因为在台湾的711，你可以买到很多很多好吃的好喝的东西。第一天我去台湾的711，我要买一个喝的，然后呢，我没有办法决定，因为有太多太多的选择。所以呢，昨天我去买了一些喝的。然后今天我买了吃的，我们一起来看看台湾的饮料还有零食，怎么样？OK，先吃第一个。好，这个是台湾非常非常有名的牌子，叫乖乖乖乖。然后呢，这个牌子有很多很多味道，大部分的味道我觉得还好，可是这个味道我觉得很有意思。这个味道是释迦，这个水果在台湾很多，但是我觉得在别的国家不太多。所以我要试试这个味道的，这是什么东西？我也不知道零食这个味道的零食。好，现在我打开。是啥？好吃。很好吃。这个水果很好吃，但是它的味道我觉得不是那么重，不像芒果、苹果，所以我觉得，很好吃，但是我不知道是什么味道。OK，我要纸巾，纸巾呢？纸巾在这里。OK，好的，我们试试第二个。第二个是什么呢？试试这个吧，酥。OK，在台湾非常非常有名的一个甜点叫凤梨酥。但是呢，在花莲，在我现在住的这个地方，有一个不一样的东西，是这个柚子，柚子做的。好，现在我打开看看啊。OK，这个今天我在他们的店里，我吃了一点点，现在我要吃一个看一下。这个壳。这个外面就是很酥，感觉那个东西会掉出来，然后里面，好好吃哦，里面是柚子的果肉，还有柚子的果皮在里面，太好吃了。真的很好吃。为什么这个很特别呢？因为你可以吃到柚子皮的味道。一般来说，这样的东西可能你会觉得有一点点腻，
但是我觉得柚子皮让这个东西有很特别的味道，好吃。OK，好，现在吃这个也是花莲非常非常有名的东西，这个叫剥皮辣椒，这里面是辣椒。昨天我吃了这个，然后服务员说，这个东西有一点点辣，然后我说啊，一点点辣没有问题，我可以吃辣。老板说微微辣，所以我就大吃一口，然后发现，哎，真的很辣很辣，所以，但是我觉得很好吃，非常非常特别的味道，所以今天我买了一罐，但是，我不要打开，我打算把这一罐带到日本吃，但是这个东西你应该试试，真的很好吃，很特别的味道，辣辣的，然后很香，好，OK，现在我要喝东西啊，OK，我看一下先喝什么，这个是昨天买的饮料，为什么买这个呢？因为这个叫苦瓜茶，很多人听到苦瓜，很苦，所以我觉得很多人听到苦瓜就觉得，我不要，但是我很喜欢苦的东西，我喜欢苦瓜，我喜欢咖啡，所以我听到苦瓜，哦，好吃，这个没有喝过，我要试试。好难喝，等一下，真的很难喝。OK，我知道为什么了。刚才我吃的这个东西是甜的，这个东西没有糖，是苦的。现在我再试试，真的很难喝。明天再喝，明天给我的男朋友喝。OK，还有很多饮料，这个也很有意思，这个叫寒天柠檬，柠檬你们都知道，寒天是台湾非常有名的果冻，所以它不是水，它是果冻啊。我看看，打不开，帮帮我。这个里面不是水啊，它是有一块果冻。这个怎么喝呀？啊，谢谢。这个里面是一大块果冻，所以它出不来。没有，我要搅碎。就是柠檬果冻，挺好喝的。OK，好，下一个我要喝这个百香派对。百香就是百香果，我觉得百香果做的饮料好喝。它这个里面有别的东西，你看，它有很多很多的东西，
现在我要打开看一下。倒出来。好，喝一下百香果的饮料。好甜。里面有别的东西，椰果。好喝。好喝。OK, 这个应该是我今天要喝的最后一个东西。有一点点害怕。OK, 给你们看一下是什么。芦笋。芦笋不是菜，是饮料。哦，有点害怕，喝一下。OK, 真的很害怕。但是要尝试新的东西，因为新的东西可能会让你喜欢新的东西。OK, 现在我要给自己洗脑，这个东西应该很好喝，台湾人喜欢，应该很好喝，应该很好喝。又奇怪又好喝。奇怪是因为你可以闻到芦笋的味道，然后你觉得啊，这个东西应该是蔬菜，应该是吃饭的时候吃的，但是好喝又觉得好像做饮料也是可以的。可能有一点点像番茄汁，番茄也是蔬菜，但是有的人也很喜欢喝番茄汁，所以好像也可以，但是需要一个接受的过程，没有办法马上觉得哦，这个很好喝。还是有一点奇怪。 OK, 好，所以今天我吃了两个东西，然后喝了四个东西。OK, 我要选最好吃的和最不好吃的。这个真的难喝，真的很苦，我不明白为什么要做这个东西。苦瓜茶、真的不好喝。好吃的，我觉得这个很好吃。柚子做的甜点，这个也很好吃，吃的时候觉得哦，很惊喜的感觉。这两个都很好吃。 OK, 好，那希望我在台湾可以拍更多的视频，下个视频见吧，拜拜。你想看更多的视频吗？那你快去LazyChinese.com, 在那里我有更多的视频。我做了从零基础到中高级的视频。在零基础的视频里，我不会告诉你语法，我会告诉你一个很简单的故事，我也会告诉你汉字的故事，我会和你一起读汉字。在中级的视频里，我做了很多很多我自己的故事，然后在中低级我也做了非常多有意思的故事，经典的故事。如果你不明白，在我的视频下面还有免费的文本，有汉字、拼音还有英文，快去看看我的视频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教学方法，那你也可以和我订课。如果你想知道怎么更好的学习中文，也欢迎你和我订课，希望可以很快见到你。